是到过清东陵的人都不会忘记景陵的神功圣德碑。它之所以不能让人忘记，并不是因为它的主人是大家熟知的康熙皇帝，也不是因为它如今的残缺不全，而是源于那其中所发生的故事。据说康熙皇帝去世以后，四皇帝雍正一直惦记着景陵神功圣德碑的营建一事。雍正皇帝说，圣祖仁皇帝在位60余年，功德隆盛，文章字数甚多，一碑不能尽载，建立二碑，一刻清文，一刻汉文。于是按照雍正旨意，景陵的大碑楼内树立了2统石碑，左边为满文，右边为汉文。从此景陵独特的满汉合璧的双碑规制成为中国帝王陵中的空前之作。在这独特的双碑上镌刻着康熙皇帝平定三藩、清征朔漠、北御沙俄的鸿游峻烈，南巡北狩、孜孜求治及古又文的豪情壮举。如今景陵大碑楼的原貌已不复存在，石碑上的文字也难以辨认了，但是建陵中所发生的故事依稀像是在昨天。中国封建帝王有即位就为自己相度万年吉地营建陵寝的习惯，康熙皇帝却并非如此。康熙皇帝登基时虽说只有8岁，而且身边毕竟有祖母孝庄文皇后的辅佐，为什么建陵一事一直没有提及呢？他为什么没有及时的选择自己陵寝呢？我认为啊，有以下的原因。就是第一个，就是当时的国家力量还是比较薄弱的，另外在三藩的叛乱给他呢消耗了很大的精力，没有更多的精力呢修建自己的陵寝。再者说，他在这个出政时期啊，是由四大辅臣辅政，他呢也处于呢无权的地位。就这样一晃13年过去了，康熙13年正值平定三藩叛乱的紧要关口，康熙皇帝的原配皇后孝成皇后因难产死于宫中，停陵待葬。这就是康熙皇帝不得不把建陵仪式提到了议事日程。此时的康熙皇帝按子随父葬的传统，派得力大臣到清东陵选择陵址。陵址选定后，于康熙15年2月，伴随着南方平叛的战火，景陵正式破土动工了。由于战事紧张，国库匮乏，康熙皇帝又专门降谕，要求先建地宫，为的是尽早安葬孝成皇后，其他建筑待局势好转、国库充足时再来营建。可以想象，如果不是孝成皇后的去世，康熙皇帝的陵寝工程还要推迟。康熙20年，景陵工程基本告竣。同年，孝成皇后及康熙皇帝的第二个皇后孝昭皇后同时入葬景陵地宫，开创了清朝有史以来皇帝陵中先葬皇后的先例。而且从这两个皇后开始，清朝皇帝皇后不再火化，彻底摒弃了关外火化后入葬的制度。在满清没有入关之前，一般都是不实行土葬的。那个时候的制度呢，以火葬啊为主。进关以后呢，因为汉民族是土葬，这个问题一直的演变到雍正的年间才下了谕旨，说以后他这说得很清楚，以前是关内，在关外有这样的一个流动性，便于携带，便于这个随时就可以供奉，所以要用火化。现在入关了，已经国家都稳定了，啊，今后的情况呢要土葬。如果要不按照这个去执行，那么就要受到处罚。康熙61年，叱咤风云一生的康熙皇帝病逝于北京畅春园，享年69岁。这位中国封建史上杰出的帝王，生前功绩卓著，死后的葬礼也相当的排场。据说康熙皇帝隆重的国丧大典一直持续了10个多月才宣告结束，第二年的9月初1，康熙皇帝的子宫才入葬清东陵。随他一起入葬的还有雍正皇帝的生母孝恭仁皇后和敬敏皇贵妃。从此
康熙皇帝和他的四个皇后及一个皇贵妃便长眠在景陵了。康熙的这个景陵两个字啊，是由雍正咬破了手指用血书圈定的。景陵两个字也是雍正亲自写的，雍正的书法很好，他很苍劲啊，写得很浑厚。事后雍正皇帝还发了这样一道谕旨：景陵牌匾事关重大，成亲王、纯亲王素工书法，朕已令其公写；翰林中善书者亦令其公写。朕早蒙皇考庭训，访学御书，常和嘉奖。今景陵牌匾，朕亦敬谨书写，非欲自耀其长，但以大礼所在，不亲写，于心不安。而诸臣可共同细看，不必定用朕书，须则书法极好者用之，方切朕心。既然当今皇上书法早蒙庭训，常和嘉奖，又自视为奇长，诸臣也就大礼所在，共切帝王之心了。于是奏曰：御笔之妙，天具自然，而仁孝敬诚之意，留意于楚墨之间，正与陵寝大事相称，圣祖仁皇帝在天之灵实为欣慰。所以景陵明楼题额上的景陵二字，以及明楼朱砂碑上的圣祖仁皇帝之灵等字，都是由雍正皇帝亲手写的。康熙景陵在这个整个陵寝清代陵寝制度中起到了承前启后、继往开来的作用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它有以下几个原因。第一个，它首创了大碑楼双碑的制度。第二个，景陵首创了神道碑亭的碑、明楼的碑，以及呢大殿、明楼和这个龙文门这牌匾，这些文字由皇帝亲自写这个制度。另外，这三块匾以及两桶碑上的文字，在这以前字体大小是不一样的，也就是满文字体大，蒙文和汉字呢字体小，反映了当时的满族统治者为了有意识突出满族的地位才是这样做的。但是从景陵开始，也就是雍正皇帝决定这三种字体呢字体一边大，反映了当时的民族政策呢进一步的平等。康熙皇帝的景陵位于清东陵昌瑞山主峰以东，与顺治皇帝的孝陵相距仅1公里。这里青山环抱，风景秀丽，景陵是清王朝在关内营建的第二座皇帝陵。虽然在建筑规制上和总体布局上都仿照了顺治皇帝孝陵的风格，但是在局部上又有所创新，成为后世陵寝的典范。离开景陵的大碑楼，穿过壮观秀丽长达100米的五孔神路桥，您会看到五对石像生寂静森然地矗立在通向陵寝的神路两旁，他们神情庄重地守卫着静穆的陵园，为景陵平添了几分威严和庄重。与其他陵寝不同的是，由于地势与水道的影响，景陵的石像生恰好位于弧形神道的两侧，随曲就弯，给人以灵活多变、不移景幻的艺术效果。在石像生的北侧树立着一座造型别致、工艺精巧的木石牌楼，它鲜明的彩画和独特的地理位置给人以别具一格的感觉。牌楼门与神道两旁的石像生纵横相配，达到了完美的艺术效果。然而这五对鲜活灵巧的石像生还是乾隆皇帝给补建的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清代的石像生规模最大的就是孝陵，孝陵以后在景陵初建的时候他并没有建石像生。为什么没有建石像生呢？因为当时康熙皇帝是模仿十三陵的首陵长陵建的石像生，其他陵寝就没建石像生。可是现在呢，康熙的景陵却有石像生，在几十年当中啊始终认为初建就有石像生。可是今年的年初，我通过翻阅史料，我发现景陵的石像生
是由乾隆皇帝补建的，而且在这个同时也给乾隆皇帝也给他父亲泰陵补建了石像生。康熙皇帝作为清朝入关后的第二位君主，在位61年，是中国封建帝王在位时间最长的一个。在位期间，无论是文治还是武功，都做出了杰出的成就，同时他也是清朝12个皇帝中后妃最多的一位皇帝。仅景陵妃园寝中就葬有妃嫔49人。在景陵的东侧约200米左右，有一座依山而建、坐北朝南的陵寝，那就是景陵妃园寝。康熙皇帝的49位妃嫔就埋葬在这里。这些女人为得到皇帝的恩宠，耗尽一生的精力，死后也没有享受到平等的地位。在总共7排的宝顶中，地位较高的妃嫔宝顶建在前排，位置居中，宝顶也比较大。而越往后，内葬的人物地位越低，反映了清代社会严格的等级制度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景陵妃园寝以东，还单独修建了一座双妃园寝，那矗立在蓝天白云之下的一对明楼，翠绿欲滴，娇艳夺目，整座园寝布局得当，建筑华美。而明楼之下沉睡的便是康熙皇帝的2位皇贵妃。有人不禁要问，他们为什么如此受宠，能单独享受如此优厚的待遇呢？有关双妃园寝的传说有很多，有人说双妃长得非常漂亮，是一对绝代佳人，很受康熙皇帝的恩宠。也有人说他们是一对姐妹，生前形影不离，不但同嫁一夫，死后也要同葬在一个陵园之内。还有人说这2位女子武艺超群，才华过人，所以擅长骑射的康熙皇帝对2位皇贵妃情有独钟。其实所有的传说只是人们睹物观景后的猜测而已。那么为什么要给双妃单建园寝呢？景陵皇贵妃园寝葬埋的就是康熙皇帝的2个皇贵妃，这2个皇贵妃的谥号，一个叫雀慧皇贵妃，一个叫敦仪皇贵妃。这2个皇贵妃生前在康熙的晚年受康熙皇帝的委托，抚育过那乾隆皇帝的年幼的乾隆皇帝，和乾隆皇帝呢建立了深厚的感情。所以乾隆皇帝继位以后，为了报答这2位奶奶辈的皇贵妃的抚育之恩，决定给这2个皇贵妃呢单独兴建陵寝。世事沧桑，物换星移，无论是康熙的景陵还是景陵妃园寝，都随着清王朝的没落与消亡遭遇过许多劫难。如今的景陵在经历了几番风雨之后，依然是松柏茂密，芳草萋萋。在这里您不但能体会到景陵昔日的壮丽与辉煌，还能够感受到康熙皇帝当年金戈铁马的豪迈与铿锵。好了，本期的千秋史话到这儿就结束了，下周同一时间请您继续收看清东陵的故事第5集，乾隆和他的御陵。好，观众朋友再见。